家人们，这个季节啊，正是孩子长身体的好时候。每到周末，我都会炖上一锅清炖牛腩给孩子们吃，既能大口吃肉，又能喝到营养满满的牛肉汤，孩子们呀都可爱吃了。家里有长身体的孩子，真心建议你们呀也试试。首先啊，我用的是这种大块的牛腩肉，咱们先加一勺盐和一点白醋，再倒入清水，抓洗，浸泡1个小时。这淡盐水和白醋不仅能把牛肉里面的血水泡出来，还能帮助软化肉质，让炖出来的牛肉啊更加嫩滑。泡好后，再冷水下锅，放点葱姜，一点高度白酒去腥，开大火煮开后，把浮沫打掉，再继续煮3分钟。等牛肉啊完全焯透了之后再捞出来。这里啊一定要用温水清洗干净，这个小技巧特别重要，你可收藏好啦。接下来咱们锅里烧一锅开水，放入焯好水的牛肉，这里要用开水来炖，这样炖出来的牛肉啊不会发柴。然后放上1个葱节，3片姜就够了。盖后，咱们开小火，慢慢炖上1个小时以上。碗里多放点蒜末，2勺生抽，1勺陈醋，半勺白糖，1勺辣椒油，一点熟芝麻增香。最后再放点葱花，搅拌均匀就好啦。牛肉啊炖到像这样，用筷子能轻松扎透。然后加入适量的盐和胡椒粉调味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还可以加一些白萝卜。这萝卜啊能吸收汤里面的油腻，让味道啊更清爽。接着再炖个10分钟，等萝卜炖熟了，再撒点香菜和枸杞，就大功告成啦。就这样做的清炖牛腩啊，汤鲜味美，牛肉软烂，真的是超级过瘾。学会了赶快给孩子做起来吧。